这次真的很谢谢你啊！如果没有你帮忙，我们肯定搞不定那些资料。还有今天，我们把要唱的歌给定下来了，大家现在都信心满满的。只是我一直……其实这几天我一直在想，我不知道你是真的喜欢我，还是正好需要有一个人把你从上一段感情里拉出来，甚至你只是把我当成个代替品。你什么都跟我说了，你打架、辍学，你父母离婚，可你唯独没有提起他。我知道，可能他现在还在你心底里的某一处，你到今天还没有完全忘了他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但即使是这样，我还是想要跟你在一起。祁彤，我喜欢你，跟你的钱、工作、家世都没有关系，跟你的过去也没有关系。虽然别人跟我说什么一个人的过去决定了他现在是个什么样的人，可我觉得这个万事是没有绝对的吧。与其听别人各种猜测和各种理论，我更愿意相信我自己的眼睛。我喜欢的是现在的你，是我眼前的这个谢彤。可是你不怕？我不怕，我爱你，谢彤。我愿意相信你，哪怕我爸妈说他不同意，觉得我们不合适，可我还是想要跟你在一起。安迪姐说的对，说人应该勇敢的去面对，而不是说消极的等待。你说这工作也好，生活也罢，谁能保证谁能一帆风顺呀？那既然如此，我就要勇敢的面对我自己的感情。乖乖，我真的太高兴你愿意相信我，愿意跟我在一起了。你知道我本来以为……你以为我会跟你分手吗？我现在真的觉得自己特别的幸福，有你，有音乐，有兄弟们。换做之前，我真的想都不敢想。你还记得我们俩去看日出的那次？你跟我说，你说要跟我去更多的地方，看更多的风景，做更多有趣的事儿吗？嗯。我们一起去美国吧。我们这儿全屋家具都可以定制的。安妮姐家的牌子好像也是这个。是吗？嗯。那个我们自己逛逛就行了，你不用陪我们了。啊，好，你们请便。太喜欢了，我就喜欢这种复古的。这种复古的我可喜欢了，你喜欢吗？我觉得也挺好的。我以前就有个梦想，如果以后有我自己的家的话，我一定要装修的特别好。那种飘窗你知道吗？咱们可以坐在上面晒太阳看书，还有那种大大的床，我就铺上去睡个昏天黑地。还要再来一个大的浴缸，在里面泡个牛奶浴呀、玫瑰浴啊什么的。行，都听你的，你喜欢什么咱就买什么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反正这些东西我也不在行。我觉着我工资卡都交给你了，只要别是太贵的，随便买。那也不行，你不能一个人花钱，我也有工资。明天我去银行开个账户，把我们的钱放在里面，当家庭基金，怎么样？行，听你的。美国那边说了，
如果演出成功的话，我们可以续长约。我们需要一个经纪人，跟那边的演出公司和酒店对接。你懂音乐，也懂英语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可以一起去实现我们的梦想。你不是天天说朝九晚五太乏味吗？你也说你从小到大生活一直循规蹈矩的，任何事情都是别人帮你安排好的。你也想跟别人做一点不一样的事儿，所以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可以一起去。我们去纽约看百老汇，去听 Bob Dylan。我们去洛杉矶的海滩看日出，去黄石野营，自由自在的，什么都不用考虑。乖乖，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我永远都陪着你。又给你整一大活，够哥们儿，提升老规矩啊！还老规矩呢？啊，不得多提点啊！都亿万富婆了。说什么呢？就我这小破公司还亿万，能上百万就不错了。演，接着演，演的还挺像。啊，手里攥着10几套房产，在上海市地界怎么着也得上亿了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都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爸妈把手上的房产都给你了。谁跟你说的呀？什么谁跟我说的？圈里都传开了。大哥，你看一下我这办公室，你再看一下我开的小破车。我要是真发达了，我至于装穷吗？我装穷给谁看呀？是吧？真没有？真没有。我骗你干嘛呀？你是信我还是信那些谣言呀？当然信你了。那就好。你要是信我的话，就去帮我辟谣吧。回头我请你吃饭。嗯，好吧，那我走了。不送哦。拜拜。拜拜。一定是中介泄露出去的。好了，我不跟你说这事儿，我正要给你打电话呢。我跟你说啊，你爸已经知道这事儿了，你赶紧回来。啊？亏我这么相信你，啊，把所有的钱都交到你手里，你倒好，背着我做出这种事。你说吧，您算计我多久了？啊，算计我多久了？要是别人不告诉我，我还真蒙在鼓里，我还真不知道我娶妻已经成了一个空壳。你还怪我？哎，你怎么不想想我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当初结婚前说的明明白白的。结婚后你不再跟那边联系，可结果呢？你背着我，你每年都拿钱给那边。要是我不在这，你恨不得把大半个家里都搬过去。这么多年了，你没有在家过过一个呼伦年，还一心一意为我，一心一意为潇潇。你连带我回趟老家你都做不到。你就是看不惯连杰，看不惯我妈。怎么成了我看不惯他们了？太可笑了！哎，你让曲连杰进公司当集团的老总，一年亏损上百万，我忍了。曲连杰贪污公款、泡明星、包小三，我也忍了。他赌博，一欠就是1个亿，你要替他还债，要保他平安，我也答应了。可你呢？你还要得寸进尺，你把我放在哪里？你把潇潇放在哪里？妈，爸，你俩别吵了。行，你闭嘴啊！你闭嘴啊！不要说话。潇潇是我女儿，啊，从小到大吃的喝的玩的乐的，是吧？我样样都依着她，啊，我哪一点亏待过她？连杰呢？他是我儿子，我不该照顾他吗？该，当然该。我真是瞎了眼跟着你，害得女儿跟我一块儿受罪。这么多年，你在外面找小三，我只当自己看不见。你
你要照顾你妈，照顾你前妻，照顾你儿子。我强迫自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我心想，只要你心里还有我，还有我这个家，我就不跟你计较。你不计较，你不计较，你偷偷买那么多房产，你不计较啊！你不计较，你背着我把房产转给潇潇，你不计较，你让我成为全城的笑话，连我这个自己的公司都成了一个空壳，我都不知道。行了，你俩别吵了。3件事情是吧？第一件事情，爸，你回来这么多天，家也不回，也不跟我和我妈说，就是为了替我哥还赌债。第二件事情，奶奶要在遗嘱里分家产，说家产一边一半，还让瞒着我和我妈，对吗？你以为我和小小什么都不知道？你这么些天不回家，你在外面偷偷干了些什么？你敢说吗？我来告诉你，找外面的公司盘点资产，要把一半的家产交到曲连杰手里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不跟我商量？那房子的事儿，你征求过我的意见吗？征求过吗？这是第3件事情，爸。既然曲家的家产是你和我妈一起挣下来的，按照你当时离婚时的约定，这笔钱跟曲连杰没有关系。那既然迟早都是要给我的，早一天晚一天无差别呀，无非是从一个口袋转到另一个口袋。我不明白爸爸为什么发这么大脾气。一共有多少房产？啊，折合市价是多少？原价是多少？啊，这些钱的来源是多少？都给我说清楚！你别问女儿，问我。爸，这是我赶出来的现金流量表，还有各开户银行的对账单。你不是问钱去哪儿了吗？我告诉你，一部分进了潇潇名下的房子里，还有一部分在我们共同的账户里，属于你的那份儿。再给你看一份损益表，资不抵债。你慢慢看吧，有什么不明白的，你就叫会计来问。哦，对了，你妈不是要把一半的家产交给曲连杰吗？随便，都拿去好了，全部给你们。我和潇潇净身出户，但是潇潇名下的房产你管不着。潇潇，饿了吗？走，跟妈到饭店吃点饭，让你爸呀慢慢看，咱不打扰他。妈，走。妈，爸，你劝一下我。妈。妈，去哪吃饭呀？妈，别生气了，爸爸他不一定听奶奶的。他根本就不是听你奶奶的，他本来就存着这份心。拿你奶奶的话说事儿，实际上在为你哥攒资本呢。道理都说了20多年了，该明白早明白了，装傻。现在啊，无外乎就2条路，一条就是你爸坚决跟我分家产，跟我离婚，鱼死网破；还有一条就是他自打耳光，从此不再提你名下的房产，也再不提分家的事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你跟我爸在一起这么多年，这么有感情，第一条不可能。没有什么不可能的，我跟你说，你看着吧。潇潇，从现在开始啊，你完全回避，所有的事情我来处理啊。以前呢，我就骗自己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你爸和我们是一条心。可这几天，他背着我，在后面搞了不少猫腻，我但是真的再没有办法欺骗自己了。不，我要参与，至少妈妈也得有人说话。妈，你
你放心，这次啊，我坚决站在你这边，绝对不当叛徒。小仙儿，妈跟你说啊，要是爸妈真的离婚了，你也要在妈妈这边啊。哎，这个沙发真舒服啊！嘿嘿。我爸我妈要离婚了，怎么办？叶琴，我没法继续跟你逛家居了，我师傅家出事儿了，我得赶紧回去陪他。是，许潇潇啊，哭得还挺惨的呢。那走吧，那我送你去吧。走吧，走吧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玩笑归玩笑，但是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我爸爸妈妈会离婚。是我爸在外面女人就没有断过，我妈也有自己的小心思。可是即便是这样，我还是相信他们是相爱的。直到我妈把房产证交给我之前，我都没有想过他们俩能算计彼此到这种地步。也许你爸妈早就有问题，这件事情只是个导火索。安妮说的对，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。即使没有这件事情，你爸妈之间恐怕也是岌岌可危。可是我不要，我不要我爸离婚，我不想让我爸爸妈妈离婚。行了，别哭了。平时不是挺厉害的吗？指点这个指点那个的，怎么到自己事儿上了，一点承受能力都没有了？师傅，你别哭了，我看你这样我也好难受呀。可是我就是想哭。你们不知道，从小到大我最喜欢的人就是我爸跟我妈，可是他们总是没有时间管我，把我一个人扔在家里。家这么大，就我一个人，所以我就经常自己跟自己玩，自己跟自己演戏，数着时间等他们回来。别的小孩晚上9点钟就睡觉了，我经常就会等到11、2点，不为别的，就是为了看他们一眼。后来我爸把去年节带回家，跟我说那是我哥。我爸经常会带着他去打高尔夫球、去吃饭、钓鱼，从来都不带我。我爸跟我说：“你是女孩子，不用学这么多，只要高兴就好。”我终于明白你为什么爱捣蛋了。你是想吸引别人注意力，你怕你爸爸喜欢你哥哥，怕你妈妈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工作和你爸爸身上，所以你想，你不能被别人忘了。我有点不明白，他努力工作不是为了争家产，是为了博得他爸他妈喜欢，是这个意思吗，师傅？平时不是挺彪悍的吗？啊，其实就是个孩子。听我一句劝啊，你爸妈现在之间已经没有信任了，与其这样凑合着在一起，还不如分开，免得互相伤害啊。不要，我不要爸妈离婚，爸妈不能离，他们要是离了，这个家都没了，我就是孤儿了。别哭了，师傅，这样子我真的好难受呀。我以前特别羡慕你，我觉得你什么都有，肯定也什么烦心事儿都没有。没想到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心事儿，只是我们不知道罢了。那赵医生呢？他知道你爸妈离婚的事儿吗？我怕丢脸，我没有跟他说。早知道这样，我就不跟他去连接了。早知道这样，我就不争家产了。我宁可没有钱，我也让我爸爸妈妈在一起。我倒是有个想法。什么想法？我认为现在你的家庭最关键的问题都是因为钱。你和你哥哥也是争钱，你爸爸跟你妈也是争钱。现在你妈把公司的资产变现，给你买了房子，激怒了你爸爸。假设如果你要把这个房子还回去，你爸爸妈妈会不会因此而感动，就不离婚了？可是他回来不就是为了争家产？可是家产再重要，也没有家人重要啊。
我同意安迪姐说的。我也同意。唉，今天看到师傅哭得这么难过，我心里也不好受。要不是他教我怎么做生意，我根本不可能有一间自己的办公室。好的老师也需要好的学生啊！你这么勤奋，这么能干，我就做不到你这么一往无前。在工作上，我有很多地方都挺犹豫的。莹莹，你说我现在适合换个工作吗？为什么你不喜欢你现在的工作啊？没有，我挺喜欢的。我挺喜欢我现在的工作环境和待遇的。就工作本身而言，我也觉得很满意，投入性高，参与度强，跟同事们相处也非常好。可是谢彤跟我说他要去美国了，他说他想让我跟他一起去当他乐队的经纪人。我答应他，我说我会想想看的。那你要跟谢彤去美国了吗？我还在考虑呢。不过我现在真的挺纠结的。因为我觉得谢彤他说的挺对的，就这样按部就班的过一辈子，真的有点不甘心。可就这么跟他去美国了，我又有点下不定决心。为什么呀？爱一个人不就要付出自己的全部吗？要是我，肯定跟他去美国。而且你想，去当经纪人，还是在美国，想想都激动。我也不知道呀，我确实爱谢彤。我很爱他，可是我仔细想了想，我好像没有那么讨厌我自己现在的生活。我现在的工作确实有点辛苦，但我从我一开始我什么都搞不定，什么都不会，到我现在我可以一个人独自负责一个项目了，我觉得我很有成就感。而且我爸妈也在这儿，我爸妈就我一个孩子，你说我这要去美国了，他们怎么办呀？你看，你在这儿。安迪姐、樊姐、小曲，你们都在这儿。我想想，我要放弃这么多人，这么多事情，我又去美国了，我真的是我有点舍不得。我刚刚都没想到，你要去美国的话，我们都见不到了。不行不行，你不能重色轻友，你不能离开我们，你不能跟谢彤走，不让你去美国。所以我现在犹豫啊，我现在正纠结着呢。唉，说我胆小也好，说我懦弱也罢。我就是觉得，这爱情再重要，可是生活不只有爱情呀，还有亲情，还有友情，还有工作。我不想因为爱情我就不顾一切，我想都不想我就走了。我觉得我做不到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虽然我很爱应勤，但我觉得我工作的时候也很幸福开心啊。咖啡我一包一包卖着，我觉得自己特别有成就感。而且我好几年见不到我爸妈，我肯定受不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是，现在这个专业不是我选择的，现在的工作也不是我选择的。可是我做着做着，我就把它当成是我的事业了，当成是我的生活了。去美国当经纪人虽然也很好，可那不是我的选择。我就算要去，也是完全为了谢彤。你这点考虑的非常好，谈恋爱还得谨慎点比较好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谢彤去美国再不回来了，你怎么办呀？我也不知道。我觉得我可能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好好想一想。我就算决定去美国，那也是我自己经过深思熟虑之后，我自己下的决定，而不是因为我害怕失去谢彤。如果是那样的话，那我跟以前的我还有什么分别？
所以我觉得那个装修啊，还是简单点吧。来来来，发喜糖啦！兰姐，你的喜糖给你放这儿了啊。哦，恭喜啊！谢谢。你的，谢谢，恭喜啊！你的，恭喜恭喜呀！谢谢。哎，我说你这也太快了吧，连个消息都没有，怎么就结婚了呢？我也没想到啊，还以为会孤独终老了呢，没想到突然就遇到那个人，然后就昏头了。所以说还是不能将就。哎，你这个绝对是真爱。你看他说的时候，眼角眉梢都是爱的。哎呀，我们这些单身狗啊，都受不了了呢。哪有啊？其实一开始啊，我还挺担心的呢，觉得他工作又没我好，家境还不如我。后来一想吧，姐赚钱是为了什么？还不就是为了能够按照自己的心意过日子吗？坚持了这么多年了，要嫁就得嫁给爱情，不然前面这么多年是为了什么呀？对吧？看了一下你的资料，大学挺好的，成绩嘛也不错。但是我们咖啡店成绩好不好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懂不懂咖啡。你之前喝过咖啡吗？我喝过咖啡，雀巢、麦斯威尔，还有一个什么白咖啡。哦，没有没有，这位同学，我并没有嘲笑你的意思啊。当然了，每个人都有这个阶段性，我像你那个时候也是有这样的阶段性的。我也什么都不懂，都是后来我自己慢慢摸索、慢慢尝试、慢慢学习，到最后我自己学着学着呀，我就什么都懂了。你会写文章吗？会，写过一点儿。大学的时候还参加过文学社，得过奖。会 P 图吗？很熟练，我会 PS，拍照也还可以。行，我觉得你挺好的，蛮符合我们对你的要求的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可以来我们公司尝试一下啊。实习期每个月是2800，等你转正以后，每个月是3500，每卖出1件货可以提成5块钱，感觉怎么样？好，欢迎你来到我们公司，谢谢，由衷的欢迎你，谢谢，再见，再见。装的还挺像。这位同学，我觉得你这份简历非常的好。那，什么时候变那么贤惠了？好玩吗？就是很坑爹这个游戏，要充钱。哎，我有个事情想跟你说。我呢有个朋友，家里破产了，要借钱啊？不是要借钱。他破产以后呢，就直接从我们这圈子里消失了，从此以后再也没有见过这个人。你说，如果有一天我也没有钱了，会不会也变成这样啊？会不会身边的朋友都不理我了？没了工作，没了事业，一点价值都没有。我以前总觉得自己是暴发户的二代，经常会被人看不起。但现在想想，我至少还有钱啊。如果一旦连钱都没有了，我会不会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？这么跟你说吧，如果哪一天我的手腱断了，不能再拿手术刀了，我最多不是赵医生，但我还是赵启平啊，对吧？所以就算你没钱，曲筱绡还是曲筱绡。我没有钱了，你还是曲筱绡吗？唉，
因为我不是因为钱和你在一起的。我想，你小曲的那些朋友也不是因为你有钱才和你在一起玩的，对吗？嗯。这个季度完成了3个项目，年底之前还有2个项目。相比去年，我们的业绩有了很大的增长，今年增长了12%，同行业的增长率只有7%到9%。另外呢，我们还加强了业务培训，运营部和营业部定期安排学习活动。他们，曲总，啊。营业部和业务部安排了学习活动，定期开展业务差错分析。你跟大伙儿说一声，我有话跟大家说。今天通知大家开会。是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大家都知道，最近我的家里出了点事情。由于我个人的原因，我决定把公司交还给集团。也就是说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不再是你们的总经理。总公司很快会派人来接替我的职务。我要跟大家说一声对不起。可能我的决定太过于任性，但是比起公司，我更看重我的家庭。我有不得不去做的事情。即使我的努力改变不了什么，但是我还是会去尝试。所以我要跟大家道歉，临时做出这样的决定，对不起。曲总，大家都很理解你。没错，曲总，您家里有什么事儿您自己去忙就行，公司都有我们呢。对呀，还有我们呢，我们保证完成任务。谢谢你们。谢谢你们一路陪着我，从一个什么都不懂的纨绔子弟一路走到今天。我们做得很好，真的很好。这2年里，我们拿下了 GI 总代，我们完成了3个大型项目跟10多个中型项目，我们创造了上千万的利润，我们在分公司里名列前茅。你们真的很棒，特别特别棒。谢谢你们。能跟你们共事真的是我的荣幸，谢谢。决定了。小曲，加油！小曲，加油！师傅，师傅，你是最棒的，爱你么么么么么。
美国的合同已经签了，他们说了，如果我演出成功的话，可以续约1年，甚至2年都有可能。反正到了那边，演出是一场接着一场，前景是一片大好啊！你不知道，长城那小子听着这消息，高兴的都哭了。哎，对了，还有住宿的问题，他们也给解决了。到了那边，咱们拎包就能入住。我想了，咱们俩一会儿呢去趟超市，买点吃的呀、喝的呀，还有用的东西，然后咱们俩。谢彤，我不能跟你去美国了。为什么？我不想放弃我现在的生活。关关，是不是你爸妈那边有什么问题啊？如果他们那边有问题的话，我还没跟我爸妈说呢。我自己仔细想过了，我觉得还没跟你到去美国的时候。可是，这样的话，我们俩就不在一起了。那你会跟我分手吗？我不会跟你分手，我怎么会跟你分手呢？难道我去美国你要跟我分手吗？谢彤，我爱你，可是除了爱你，我还有我需要承担的责任和属于我的生活。我不想成为你成功道路上的绊脚石。你走了之后呢，我也会好好工作，好好生活的。我不想这样。如果你决定不去了，那我也不去了。不行，你一定要去，那是你的梦想，你那么热爱音乐，如果你不去的话，你以后一定会后悔的。我爸妈跟我说过，说2个人在一起要一起进步，我觉得他们说的挺对的。你觉得呢？的确，如果我不跟你去美国的话，我们的感情会遇到很多问题。但是我相信，只有经得起考验的感情才是最真挚的，才是最值得我们付出的。所以你到了美国之后呢，即使我不在你身边，我还是希望你能认真地唱好每一首歌。也许你会大火，也许你不会，但你永远都会是我的骄傲。谢彤，你要记住，自始至终都有一个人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他永远都是你最忠实的观众。我会永远在这儿等你回来，听你唱歌。爱笑的眼睛，要哭过才更鲜活，更加有自信的闪烁，是真的我。爱闹的拼搏，有起有落，执着柔软不示弱，是真的。